我永远会谢谢我妈妈。我妈妈就跟我说，我刚第一次出来做事的时候，然后钱赚的不多 ，OK， 然后我妈妈就发薪水前，我妈妈就说，她说玛丽啊，发薪水了啊。去吃顿好的。我说妈，我每天都有东西吃啊，你不是在做饭给我吃吗 ？OK。他说我跟你说，你去吃好的是去找一个好餐厅，这个餐厅是你一直很喜欢去的，你很想去的，但是你觉得它很贵，你舍不得 ，OK。但是你发薪水了就不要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回答我，你为什么要去上班？为什么去上班？我说吃饭呢、啊，要吃饭呢、啊。答对了，所以。你赚了钱，你就去吃饭，不要普普通通的吃，你好好的吃 ，OK。然后把你吃进去的东西，你记忆从你嘴巴里面带到你的脑子里面，带到你的心里面，你知道这个菜是你花了一个月的辛苦去做，去赚钱赚回来的 ，OK。然后呢，你以后就会记得这个菜的味道在哪里。我到现在，我妈妈过去已经很多年 ，OK。我还是会每一次都会提到她的时候，心里面都很谢谢我妈妈。我说妈。我真的很谢谢你，这么多年是你从我出来做事第一天，你就跟我说发薪水的时候去吃好的，到现在，我不止有听你的话，一个月去吃一次，然后我一个月去吃很多很多很多遍，然后我把好的东西跟所有的好朋友分享 ，OK， 爱我的朋友，我会跟他们说，这个菜怎么做出来的，要最重要的，我还是会跟他们说，对自己好一点，然后。让自己活得更美，让自己活得更不一样 ，OK， 让自己活得更开心。然后最重要的话，你吃进去的东西，你可以累积起来。像我这样子，一个不小心有出了10本食谱，不好意思，就是因为我妈妈跟我说。